荀子十诫三戒为道如敦我如敦生克制化老身份三戒食方母为主养育正凡一灵根第二宝道生觉悟自生言二生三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念天地同在自信佛不是外求领土看不见内生净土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时方人知识的身上也口心而化成肉骂人肚则在我们中间执着天者口与心信佛主持以对正神说正如你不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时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十七二十一道德经混成章第二十五有五混成先天理生及息疗息独立而不在周行而不在可以为天地母